单手术费是38万，然后我大概花了55万左右。那你怎么存到这笔钱呢？当然要努力工作呀，我有2份工作呀，我早上是在建设公司上班，晚上就是那种日式酒吧。那你自己的理想型呢？就是高富帅，然后要对我好，温柔，把钱给我管。可以吗？如果我讲说想被别人包养，这样可以吗？跨越性别，梦想成真。我是主持人艾莉。这个世界上就是有许多令人出乎意料巧合的事情。有一位姐妹跟我一样是跨性别，然后跟我一样来自新竹，在2015年也跟我一样一起上了《康熙来了》，甚至在5个月前动变性手术时，也是跟我同一位医师。所以呢，她跟我犹如亲姐妹一般。让我们欢迎我的新竹闺蜜红玲。红玲，帮我自介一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美丽红玲。耶！好久不见，好好久不见。你的跨性别偶像是谁啊？因为像是我觉得每个跨性别心中都会有一个偶像嘛。像是我就是阿亚娜楚巴基嘛。我也是。你也是吗？你也是啊。因为他的书真的拯救我了耶！那时候因为真的跨性别的资讯太少了，所以有一个跨性别偶像出那本书，有人跟我一样就被拯救了。我们该不会是同年次的吧？不同年次啦，我94年的。我走了。那样，比我小一点。对啊，小一点点而已啦，但也要30岁了。你在5个月前动了手术？其实4个多月啦，我10月17号动手术的。在哪里动手术？在泰国呀，跟我同一个医师。弟弟医生，我们的救世主。救世主也太浮夸了吧？对吧？他改变我们的人生啊。所以自己一个人去泰国吗？对，我一个人去，应该是说我先跟朋友去玩乐1个礼拜，然后他们在我手术前1天，他们先飞回台湾，然后就一个人留在泰国了。哦，所以他们也没有说，可以陪你动一下手术，看一下你。我自己觉得我没有想要让别人看到我不漂亮的状态。那当然，护士他们是专业的人嘛，所以给他们看到是很 OK 的。但我朋友，我希望我是漂亮的样子见到他们。你这手术是动内视镜吗？不是啊，我是做传统，跟你们一样的。你是剖腹？因为为什么不考虑内视镜？那是要多20万呢，我还没有想要付这么多。可是内视镜的话，它是没有伤口哎。对啊，我知道啊，但因为我想说伤口在蛮下面的。所以其实你只要不要穿太露，都不会露出来。都不会露出来。啊、如果是重来一次的话，我会内视镜。因为除了疤痕以外，也还有一个副作用是，你腹部肌肉被切开过后，它的张力没有像以前那么强了，所以你小腹会很容易突出。对，我有发现比较容易突出，真的。你想要练出那个腹部肌肉，你就得花比别人更多的力气。对啊，这是一个隐患。也希望姐妹们，如果有那个实力的话，可以考虑内视镜会好一点。对，红玲是刚动完2023年最新的替理医生的变性手术，所以我问了很多一些姐妹比较在意的问题，譬如说你这次动手术花了多少钱？如果单手术费是38万，因为我是做结肠手术，那剩下的比如说机票钱啊、住宿费、看护钱。都是你要看你的选择，它就会累积上去。然后我大概花了55万左右。55万，50万，总计55万，差不多。那除了这些资讯的很多姐妹想要知道，那你怎么存到这笔钱呢？就去动变性手术？存到当然要努力工作呀，我有2份工作呀，我早上从9点上班到下午5点，然后晚上从9点上班到晚上1点。方便透露是什么性质的工作？早上是在建设公司上班当柜台，然后晚上就是大家应该有看过《华灯初上》，就是那种日式酒吧。日式酒吧。对。那这样子大概存了多久呢？才存到这笔钱能到泰国去完成手术？存了多久？我跟自己讲说每个月一定要存2到3万，所以大概可能2年
左右吧。好有毅力哦。对啊，我很省哎，我超会省钱的。在泰国待几天呢？我待1个月左右。1个月？嗯，蛮久的耶。对啊，然后我请看护请了2个礼拜，因为我觉得我的看护太棒了。可以说一下那个配置吗？就是55万包含了哪些东西吗？包含机票钱嘛，然后住宿费，然后还有看护钱，然后还有饮食的费用，跟买一些润滑剂啊，然后买一些吸水垫，对那些的费用。看护这样照顾你多久啊？看护有2个礼拜，然后1天是1000块，超级便宜的。泰国人吗24小时，对。哦，他是24小时照顾。对，超便宜的。那他能帮你做哪些事情？他可以帮我洗头、洗澡，然后帮我换药、清伤口，然后陪我走路，帮我去买吃的。对，就是所有一切他都帮我处理得好好的。给他拍拍手，我真的很喜欢那个姐姐。ไม่เป็นไรเลย ขอบคุณพี่ดูแลฉันนะขอบคุณ เอาภาพสวยๆออกโอ้ย 所以如果姐妹到泰国做变性手术的话，你也会推荐他们要有请看护吗？我很推荐呢，因为你真的会有很多不方便的时候，比如说你要上厕所，然后你走路会很慢啊，或者是你刚起床的时候，你需要别人扶一下。当然，如果有家人陪同，那就没关系，就没有关系。天哪！而且因为他是专业，可以帮你换药啊，帮你洗一下面，这样。洗下面听起来不是很妥当，听起来用那个喷嘴嘛，应该都有嘛。那你这次在去泰国变性之前准备了多久啊？准备了多久？其实我很快耶，就是我问完，先跟Ella问说，你有金子姐姐的联络方式吗？然后她给我之后，我就问金子姐了，然后金子姐就给你一连串你需要准备的事情嘛，比如说护照啊，然后还有你的2张医生证明之类的，你就照上面去做准备。对，就很快耶。我好像从12月准备到7月就决定好了，然后10月就动手术了。这次你准备了2到3个月，然后飞过去做变性手术，令你最大的难点在哪里？在整个变性手术的旅程之中，如果是讲变性手术最痛苦的地方，可能是前3天，因为那3天你不能喝水，也不能吃东西。但你会打点滴嘛？那个点滴会有副作用，会让你想要吐。但你身体，因为你前面已经先灌肠了嘛，所以你身体是清空状态。然后你3天又没有进食，又想要吐，但我不知道吐出来是什么东西，但就一直吐，一直吐。那时候，但还好，就是护士们都对我非常好，然后帮我转，就是我想看的节目啊之类的。这么享受的吗？对，我很享受。这么享受啊！一直吐跟我聊天呢。一直吐这一点我倒是我可以详细说状况是什么，我怕其他姐妹也会遇到。我也不知道确切为什么会吐，但就是我会一直有反胃的感觉，就一直。然后还好金子姐有一个语音说，我想要吐，可不可以帮我打一个止吐针啊？所以其实是可以打的。但是它早晚都只能各打1次，所以你中间的时候你就要靠自己。所以当你说你很想吐的时候，医院会帮你打止吐针。对，就是打止吐针那时候都很舒服。那你这样睡得着吗？这样你睡得安稳吗？可是因为那时候啊，你会想要喝水，所以你就很努力的侧躺。因为金子姐不是说要侧躺，对，然后排气，你要挤多少次之后才能喝水，你就努力做那个运动，左右的转着上，对，左右这样一直侧躺啊，然后放出一个屁就觉得好不容易，真的，好不容易可以出院，对。所以在住院住多久啊？住5天6夜，6天5夜，6天5夜啦，住6天5夜，所以。在这6天5夜里面，最令你难受的事情就只有那个不能吃东西，我觉得最难受。剩下比如说走下床啊那些，我都觉得很 OK。因为护士们我觉得可能都一直跟我聊天，所以分散我很多注意力。对啊。
恭喜你，很开心。恭喜终于完成。也是要谢谢你耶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做了很多影片啊，然后让我很安心。因为我在手术的时候，那时候可风那支影片刚上，我觉得完全可以感同身受啊！对，有人可以疏解我那个紧张跟焦虑感。因为看就想说 ，OK， 我恢复的一定要越来越好，越来越好，要乖一点，对，要正能量。那你觉得动手术改变了你什么最多？如果只能讲一个的话，改变了我什么最多？自在感。自在感。对，怎么说？因为你本来就想要动手术嘛，那当你真的已经变成你想要的样子的时候，有很多你以前不确定的事情都会变得如鱼得水。比如说你穿衣服好了，以前如果穿紧身裤啊，你就会希望不要凸出来，然后你上半身就一定会穿比较长的衣服来遮住它。但你现在就不需要这么在意这件事情了，你想穿紧身裤，上半身穿露肚装也都可以，就是类似这样的情况。想穿什么就穿什么。那术后你都非常满意吗？还是术后我都非常满意耶，只是就是会很深切的体认到女生很辛苦这件事情，男生要对女生好一点。怎么说？怎么说？因为女生上厕所很不方便。我那时候因为刚开始会有肠液嘛，分泌物，然后你就要垫卫生棉嘛。可是你要带卫生棉进厕所，又要带卫生纸进厕所，然后如果你是用蹲着状态的话啊，你要先擦干净，然后你还要铺，好忙哦。我就觉得哦，女生真的好辛苦，然后还有上厕所都会大排长龙，但女生又不能憋尿，因为憋尿你就可能会尿道炎啊、发炎之类的。跟女生拍拍手哦。这是你变转换之后的最大感悟吗？对，转换之后的最大感悟就是变比较多程序上厕所，比较麻烦了一点，比较麻烦。那外观上面呢，是你满意的吗？外观，因为说实在，我没有看过女生的器官，所以我也不知道怎么样算漂亮的。但我自己现在还有一点没有那么对称，但金子姐姐说好像每个人都会不太对称。确实，我自己也没有到完全对称，有时候完全对称也会给人家一种假假的感觉吧，太完美了，太完美了，就有点假假的感觉。那在使用心得上面呢？使用我还没有使用过啊，还没使用过，没有男生，你介绍给我啦，麻烦你咯。啊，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那自己使用过的心得没有嘛？因为蛮多姐妹们会好奇。可是我自己使用都只有用扩张棒，就是那个玻璃棒而已，就是每天认真的扩张它，也没有想东想西耶。那如果重来一次，你还是会选择变性手术吗？当然，要越快越好。我真的觉得我那时候怎么会先去动额头手术啊？我应该要存钱，直接先动完。会真的自在好多，不一样。以前是多不自在啊，也没有到不自在，只是原来自己可以终于体会到你的心里面跟身体是合而为一的感觉。虽然以前大家都还是把我当女生对待，但我不知道你会不会有一种，就是比如说你跟你喜欢的男生在一起的时候，多多少少下面会有反应嘛。那个反应不是我喜欢的样子，所以有时候接触人的时候，你就会很害怕自己有这个反应。但你现在没有了那个器官了，所以你怎么样跟男生接触，你都可以如鱼得水。你相处起来就会更自在一点。所以是那个反应令你很难受。对。本期节目由百里生医赞助播出。百里生医呢，每年都根据营业额拨出一定的比例，帮助姐妹们到泰国完成变性手术，形成这个正循环。但百里生医主产品百里萃成分包含谷胱甘肽、百里芦醇，都是从日本当地进口的。所以如果你也有肌肤美白的需求，请点左下角百里萃，赶快去试看看吧。你休息多久才能走路啊？
我休息就大概2个多月，然后就可以慢慢加快速度，不然都要走好慢哦。在新竹是父母照顾你吗？还是没有啊，我是先回桃园的外婆家，然后我外婆照顾我。哦，太贴心了吧，外婆照顾你，就是对啊，太有种因为我不窝心能回感。家啊，就只能去外婆家。哦，你爸妈也不知道。妈妈知道，但爸爸知道，但不接受。他不接受是有做出什么样的例子吗？还是？其实7年前嘛，就没有看过他了。就是他跟我讲说，如果你要留长发，就不能回家。所以在那个瞬间，你就决定说，好，我选择了长发，我不要回家。但我还是有跟我哥哥、跟我弟弟、跟我妈妈联络。我的其他亲戚们都是接受我的，就是也不能说接受，尊重我的决定。就只有没有跟我爸联络。几岁的时候啊？我22岁刚毕业的时候，因为就想要过自己想要的人生嘛，因为想说毕业了，那你就要为自己的人生做打算嘛。崭新的自我，对，崭新的自我，然后就接发啊，然后融入，变成新的。所以其实爸爸还没有看过你现在的样子。有看过照片，因为我妈妈都会想要拉近关系，然后跟他分享，但就没有看过我本人的样子。然后妈妈其实是完全同意了哎。就只能这样讲啦，但她还是会晚上偷哭啦，就是想说，怎么会晚上偷哭是哪一方面呢？就是因为她希望我跟我爸关系变好，但她不管怎么努力都没有办法修复我们的关系。就比如说像今年过年好了，然后我会给我妈红包，但我都知道我妈会把它拆成2半，一半给我爸，一半给我妈，所以我就会给比较多。好贴心哦！但我爸有没有接受就是另外一回事啦。所以你妈妈其实不是难过你变成女生的处境，而是担心你跟爸爸的感情不好。是一个很为家庭着想的女人呢。她很厉害耶！我妈真的是我这辈子最佩服的女生。因为我们家不是生3个小孩吗？然后所有家事啊都是我妈做。我妈早餐、中餐、晚餐都是她准备，一个人哦。 3个小孩是？哥哥跟弟弟。然后我们的不管什么缴电费、水费啊，然后处理我们家拜拜啊，都是我妈一个人包办。对，听起来她应该是蛮爱你爸的。很爱，就是因为太爱了，所以她也不会跟我爸吵架。就只能一直用柔弱的方式，但我爸没有要接受这个方式。你爸态度还是比较强硬一点。对啊。那哥哥跟弟弟都知道你现在的状况吗？都知道，就是我们都会，像过年我是不能回家嘛，但我会回我外婆家，所以我可以跟他们全部人见面，就是我舅舅们啊，也都会见到面。所以就哥哥他们也会来外婆家跟你一起聚餐。对。就是除了我爸。韦斯奥爸爸。没错。有想过这个要怎么解吗？可是因为我有想过的原因，是因为每个人都会有害怕或讨厌的事情。像如果今天把我跟老鼠关在同一个地方，我也会想说，好可怕，好害怕。那我爸可能对于这个身份的认同，然后从自己的小孩突然有一天变成不是他想象的样子，他会有害怕感。所以你要怎么解除那个害怕感，我觉得蛮难的。因为叫我现在跟老鼠和解，我还是没有办法。没办法跟老鼠和解，米老鼠可以吗？米老鼠可以，但真正有那个尾巴很长啊，灰灰的我不行。那黄金鼠可以吗？黄金鼠我也会害怕，一点点嘛。太可爱了。对啊，所以我就觉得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想法，就不需要这么强求，一定要改变他的想法，然后来接受我。只要就是没有恶言相向，我就觉得不错了。没有恶言相向。对啊，因为他也是会关心我，问我妈说最近还好吗？我怎么样？但就是拉不下脸来让我说，可以回家喽，我愿意接受你了。你没有这样道理，就是
引导你先主动，然后说，哎，爸爸最近过得怎么样？我有就是每年父亲节都会，爸爸父亲节快乐，然后谢谢你照顾我之类的。但我爸就是传一个谢谢你，但我觉得很感谢了。毕竟一路走来，他原本漠不关心，然后到现在已经越来越想要知道我在做什么啊，有没有过得好。只是通过你的妈咪，对，等于妈咪是你们沟通的一个。但说不定也是我妈美化了所有一切。我觉得啦，可能我懂意思了。妈妈希望我们两个好啊，所以跟我爸说我的好话，跟我说我爸的好话，所以这样就会慢慢修复关系啦。我觉得也是蛮不错的。你交过很多男朋友？只交过1任，然后2个礼拜就分手。说来听听。那个男生就觉得我很漂亮，然后想要跟我认识，然后前面追我真的对我非常好。可是怎么样对你好？就是比如说我生日的时候送我很贵的东西，然后因为我住新竹，他住台中，举办活动的时候，他就先说他寄一个礼物给我，他寄上来之后，旁边就附好了车票，就是他把我全部都打理得好，让我可以很轻松简单的不用买车票，就坐上车到了那边，他就会接送我这样，就是很贴心。结果你就到了台东去找他。对啊，然后后来因为我们是远距离嘛，就聊天，然后突然有一天他说没有回我讯息了，然后我就看到。不是喜欢他的，你就没有确认关系？我觉得女生真的要先确认关系，再继续下去，不然都会被男生骗呢。你刚刚有说，因为你做晚上公关的工作嘛，然后有很多对于男性沟通的技巧，方便传授几招吗？传授几招，我觉得第一个你一定要很认真的看对方的眼睛，然后散发出来自己的瞳孔超大的感觉，就是水汪汪感。第一点，男生就会想要跟你聊天了。直视男生的眼睛。对，直视男生眼睛，然后认真听男生讲的每一个东西，然后可能称赞男生身上的东西，因为每个人会带在身上，代表他一定是有某个特质想要显现给别人，展现给别人看。那你通常都称赞什么？かっこいい。你就手表吗？对，手表之类的，或者唱歌啊，nice boy。女公关的现场教学，对，就是这样。是这样子对啊，一直都是称赞，称赞就一直不停称赞就对了。那在像是远距离这样跟男生沟通，上面有什么技巧吗？可是我觉得我这一点没有很好，是因为我觉得如果你给男生太多东西，他们会跨越过来。所以我的方法是绝对不跟客人传爱心。所以你的原则是绝对不跟客人传爱心。我以前刚做的时候会传爱心，然后就傻傻笨笨的，然后觉得男生也是好像喜欢你，结果大家都把戒指拿掉，然后说自己单身。OK。对啊，但是现在不会了，现在很聪明了。现在聪明学乖了，因为你刚刚说你只有交过1任男朋友，那你自己的理想型呢？我理想型，我这样讲出来会不会被骂啊？不会，你都要我叔叔妹了，至少要给我看一个理想型吧。就是高富帅，然后要对我好，温柔，把钱给我管。可以 specific 一点吗？我觉得有钱很重要。我出去的时候，我不需要带钱包，就是吃喝玩乐啊，都是他花钱。然后生日之类的也都会送礼物给我。这样。赚钱之后有特别想做什么？第一件事情是特别想做什么？我想要去做正颌手术。你要做正颌手术？你想做正颌手术？对啊，因为我有点小后道。然后就想要把它
往内，然后还有这边小屌，小小的地方在那边。小小这边，不然每次绑头发都觉得想要当日本妹，你知道绑丸子头啊，可是这边露出来就觉得天哪，太 man 了。你这边有很那个吗？我看。有，你看四角形哎。你noi那猜。你noi呀哦，买呀，水有聊。靠跟他。对啊，所以未来想往哪方面走啊？未来如果我讲说想被别人包养，可以吗？就是我想要当家庭主妇啦。想当家庭主妇。对啊，这是我最想做的事情。那如果今天你能让政府做一件事情帮助跨性别，你觉得会是什么事情？我觉得要让跨性别有健保给付。现在没有健保给付吗？现在比如拿你荷尔蒙就没有健保给付啊，你动手术也没有健保给付啊。对啊，但我们在社会其实算弱势，但你又必须要改变，所以你需要很大的一笔钱。但你在比如说你找工作碰壁，这么难找工作了，更何况存钱，对吧？所以当然，如果政府愿意帮助，你就不会有那么大的负担，但你又可以完成你的梦想，变得更加像自己喜欢的样子。